今天是4月11号，2023年。我刚刚从医院回来，爷爷还在医院，他是4月6号就到医院住院。然后此刻我现在非常的担心吧，就是他的状况就是不是很稳定，就是特别是今天刚刚我们去的时候，他很虚弱，然后整个人没什么力气，也不太愿意说话，甚至就吃的也比较少，然后现在就在床上，就今天下午是非常的心神不宁，因为这几天都在医院没有出这个门，他可能心情比较烦，比较的闷。然后医生这边呢，就因为他的情况是比较复杂的，他有很多的这个慢性病，这个基础病，他有心脏搭桥手术，是十多年前11年前做的，然后还有这个高血压，然后最近是发现这个肾有一个很小的结石，导致他这个肾脏这个输尿之类的有点受影响，然后他的前列腺本来就有这个问题，所以他的这个排尿比较现在比较的频繁，但是每次尿量很少，然后他肺部也是有感染，对，基本上这些情况都不是那么的严重，但是都加在一起，然后他今天痛风又发作了，他是有好多年的这个痛风，这个关节炎。所以他最近这几天是，特别这几天吧，最近这几个月其实都是被这个病痛所折磨的，尤其是这几天，我真的现在很担心，所以我想把自己的想法心情能够表达出来，说出来，让自己稍微好受一点，安慰安慰自己吧，因为我真的也不知道怎么让自己好受点了，我真的很担心。刚刚在医院也是反复的去鼓励我爷爷，安慰我爷爷，因为他内心肯定是受到很大的这个影响的，困扰的，就他也觉得自己这个情况非常的难受嘛，然后自己他也做不了什么，只能听这个医生的安排。但是医生，我们当天去的时候是可能情况没有那么的清楚，所以当时是查出来是有肾这个很小的结石，可能是当时是觉得可能可以做个手术，后来发现还有其他的这个病的情况，所以手术是没有办法进行的。所以现在就等于是住在这个泌尿外科，是专门做手术的这个科室，就没有其他的具体的治疗的方案，就是最近这一个星期都是主要以打这个氯化钠，就是生理盐水来消炎，炎症肯定是最重要的一个问题。现在炎症情况我不太清楚，但是还有一个就是他的肺部因为感染吧，可能他的血氧量非常的低，就是他必须要通过这个输氧插在鼻孔这个氧气来提高这个血氧量达到95%以上，如果不带氧气的情况可能没有95%，这是医生的情况，就是他说现在就是这个情况是不太安全的，也不能保证他这个如果现在出去啊，或者是离开病床这样子会不会有什么危险，所以我们现在就情况是就是只能在这里继续留在这个这个科室，但是医生他也不会做过多的什么诊疗，他也没有什么别的办法，可能因为他也需要别的内科医生来做进一步的这个会诊，但是这几天有过来一些医生，但是情况他们的了解了之后就没有一个医生就是说
愿意接受爷爷的这个治疗，可能他其他情况都比较复杂，所以就，对，是这么个情况。然后今天晚上我就刚刚挂了一个号，挂了一个湘雅的综合的门诊，希望明天我到那边去把这个情况跟那医生说一下，看希望能得到一个更理想的一个治疗方案，因为我觉得这个每一天都是非常宝贵的，因为他一天这样子耗下来，他对他的影响真的很大，对他的身体的这个负面影响真的太大了。我看着他的这个状态真的变化很大，前天我跑完马拉松去找他去见他的时候，他其实状态还可以，脸色啊，然后整个人的精气神呢都好。但是今天去的时候，整个人就整个眼睛也都睁不太开，然后就说话也没什么力气，然后坐着自己反反复复的，就是也不能睡，也不能自己走。就今天上午，都可以自己下床这样子，但是下午整个状态就差了很多。所以希望明天会有一个更好的解决方案吧，治疗方案吧。但是现在对这个病情还是需要，从医生那里获取，但是医生可能不太愿意把这个病情，给我还是怎么着？不管怎么着，明天我肯定上午还是会去医院一趟，因为是约的下午的那个门诊嘛，然后下午自己过去，自己开车过去是2点半。对，他是不可能自己过去的，因为我爷爷他现在这个情况是不能离开病床的。对，所以真的是，但愿我明天能得到一些好消息吧，希望能够得到医生的一些肯定的回复吧，就是了解他情况之后，他给我一些更加确定的答案，更加清楚的一个方案吧。就是这样了，真的，我挺担心的，真的挺担心的。觉得信心真的很重要，心态真的很重要，所以刚刚真的是，安慰了我爷爷很久，希望他真的能够坚强。但是每天晚上其实是最难度过的，我爸现在还在医院，然后他今天肯定是会在那里守着他，然后我奶奶这几天真的没怎么睡。很累，我奶奶真的很辛苦，心也很累，很担心。我奶奶真的，唉，在那陪着她。我想着这些，我真的很担心。但是，我也不能过度担心，因为我觉得真的，我现在能做的就是去理智的帮爷爷找到一个更好的治疗方案，而不是在这担心，这担心没有意义。这担心只会耗着我自己，然后情况也不会好转，所以我得保住自己的心态，然后去更积极的找医生，然后把这个问题搞清楚。对，就这样吧。